宝宝不爱吃蛋黄怎么办？我们有黄金组合料理机。轻松摇出黄金蛋，蛋黄蛋清结合，黄金蛋白，小孩更喜欢吃，口感鲜嫩 Q 弹，均匀更助吸收。超强料理组合，还可以绞肉、研磨、榨汁。4叶旋风刀头，告别剁肉难，料理不忙乱，均匀搅碎，一键按压启动，大功率、强动力，美味不久等。料理榨汁魔法师独立分体，自由切换，榨汁新鲜橙汁，补充每日维 C， 研磨咖啡豆药材，轻松出粉，一台大家都爱用的厨房小帮手。